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雨杰老师。我们今天呢要教的是呢照烧鸡腿排。那这个呢就是大家常吃到的便当菜色。那么我们首先呢只有用到几样的食材，第一个就是油，还有酱油，还有一点点的黑糖，跟1罐8块的养乐多，就这样，还有水。等一下就可以煮出3块鸡腿排。那么鸡肉呢很重要，我是买好市多的鸡肉，我们不要买放山鸡，因为放山鸡吃起来容易做起来硬硬柴柴，就没有那个 juicy 的口感。好，那我们先开锅盖。那我们今天用的呢是用不粘锅，你们也可以用平底锅，就是要选用呢比较不会粘黏的锅子。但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，就是一定要用这个就是细胶类的去用，绝对不能用铁的，因为它的涂层会刮坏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开始。油稍微炒一下，然后热了，锅子稍微热以后，我们呢就可以放黑糖。黑糖呢给它稍微炒香。黑糖的香气出来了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呢就把我们的这个鸡肉放上去。那我这个锅子我大概是放3片的鸡腿肉，去骨的。好市多很多这种一包一包的鸡腿肉，买好市多的就可以了。那回来的时候一定要先把它冷冻，要用的时候再拿出来对冰，才不会有比较重的肉味。好，这时候呢，我们接下来很重要就是我们呢要加养乐多。我们先把它煎到有点，我们皮朝下，让它有点就是微焦感，然后等一下翻面，我们再加养乐多。我们这时候听到肉就是整个油有听到吱吱吱的声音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做稍微翻面，看，稍微翻面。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那个养乐多加下去，加1罐就可以了。看锅子大小，3块大概1罐养乐多就够了。然后这时候很关键，这个养乐多1罐，水1罐。水就是这个水的大小1罐，酱油这个的半罐就可以了。哦，半罐。好，然后接下来等一下装喝的饮用水1罐，这时候水呢1罐，就是我拿同一个瓶子装的。这时候开锅盖，然后等一下汁收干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么我们大概呢经过了15分钟过后，我们先打开来稍微看一下，看颜色很漂亮。这时候呢还没有完全的漂亮，我们要做翻面的动作，记得。这个一定要用细胶的，就是夹子要用细胶的，才能细胶的，才不会把涂层弄坏。你看，它煮完以后会缩起来，这时候这样就可以。翻面以后继续再煮一下下，就差不多了。好，这时候差不多整个味道都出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要让它看起来很漂亮，所以这时候呢，撒上一点白芝麻做装饰，就很像你在日式或者是便当店看到的。然后切块就可以了。